内衣本来很便宜吧，耶稣基督告诉你，把贵重的外衣也给他，懂吗？可以舍去的，好吧？耶稣基督现在还不明白，有人强迫你走一里路，你本来是个瘸子，你现在一点力量都没有，是吧？你怀孕在身，要难要产了，再给我走一里路。耶稣基督说了，就是在这种情况下，你就甘心情愿他陪他走二里路、三里路、四里路、五里路，对吧？耶稣基督现在还不明白，有人求你，有求你的就给他，有求必应啊，是吧？更不明白的现在的道理，我们看这下一话呢。我们现在社会里很难借给别人钱的话，从银行借款，你需要你的工作保证，你的抵押，对不对？到家里随便借钱的话，应该说一般人是不会借的。但是耶稣教导你把金钱看得淡了，有人向你借贷就给他。后来耶稣基督他话头转了啊，他开始谈关于仇恨的事情。他说：“你们听见有话说，当爱你的邻舍，恨你的仇敌。我们爱邻舍很容易，是吧？因为邻舍对我们有帮助，远亲不如近邻嘛，是吧？说恨你的仇敌，这是在当时的以色列哈，在大街上、市街上流行的话。第四十点，只是我告诉你们，这是关键。”要爱你的仇敌，为那逼迫你的人们祷告。爱邻舍容易，爱邻如己也可能容易，也除了耶稣基督以外，我们平常人难以做，但是我们还可以做基督徒试着做到。但是这里他说要爱你们的仇敌，并且不仅爱他们，而且为逼迫你的人祷告。这个道德标准，如果不是真正的基督徒，如果只是真正扛着十字架跟耶稣基督的人，你是难以做到的。这样做有什么好处呢？有什么益处呢？四十五节说，就可以做你们天父的儿子。我们世间中什么赏赐最大？房子、车子、名誉、地位，做基督徒的没有一样比能做父神的儿子更尊贵的，做神的儿子。因为为什么这样都可以呢？为什么能爱仇敌呢？这里这个四十五节，他这个这儿给你解释了一个，因为他叫日头照好人也照歹人。这个他是谁？神。好人、歹人，你的仇敌、歹人，因为神他能够爱歹人。我们作为耶稣基督的儿女，我们作为基督徒，我们已经和耶稣基督融为一体。当耶稣基督爱歹人的时候，太阳照歹人的时候，我们也应该照。这就是他的神学道理在这里，神学道理在这里 ，OK。并且再给你解释，他说降雨给义人，也给不义的人。同样的道理 ，Right？ 这是做一些简单的解释。四十六节，你们若单爱那爱你们的人，有什么赏赐呢？就是税吏也不是这样行吗？第四点，你们若单请你们弟兄的安，比人又什么长处呢？就是外邦人也不是这样行吗？还回到前面去。对，这个第四十八节这儿没有打上去，
第四十八节是很重要的一段经文，我想给大家念一下啊。对，说是所以你们要完全，像你们的天父完像你们的天父完全一样。等你能够爱仇敌的时候，我们就在神的大爱里完全了，在我们神那里完全了，我们就会像等耶稣基督再来的时候，我们就像成为得到永生的生命，得到永生的生命。所以呢，我根据这一点经文呢，给大家呢分享，看下一个幻灯，看一个幻灯，是吧？大概这段经文呢，包括着呢这么几点啊。一个是处理善恶的原则，不能以恶报恶，是吧？不要与恶者作对，要以善报恶。还有处理敌我关系的原则，是爱仇敌，并为逼迫你的人祷告。如果这样做的话，你的结果就是什么呢？像天父一样完全，好吧？所以呢，我今天借助这段经文呢，就给大家分享这么四点。第一点，不能以恶报恶，不能以恶报恶。为什么不能以恶报恶呢？等我们以恶报恶的时候，等我们以仇恨报复仇恨的时候，只能仇上加仇，是吧？因为世俗的观念、道德观念什么呢？第三十八节经文什么？你们听见有话说，一眼还眼，一牙还牙。什么叫一眼还眼，一牙还牙呢？就是我们作恶的人，我们要针锋相对，寸土不让。你做了一件坏事对我，我肯定以至少同样的坏事做给你，是吧？你恨我，我更恨你。如果这样做的话，产生什么结局？这就是说，等你骂我的话，我跟着骂你一句。这在家里是什么呢？夫妻吵架的时候，你说我不懂事，你说我不争气，我就说你不争气，对不对？你说我不好，你说我不孝敬，我就说你更不孝敬。如果你打我一拳，我就踢你一脚，对吧？你踢我一拳，我再踢你一脚，这样越来越升级。我看到几个弟兄，他在家里就被打了911，就进了派出所，就是这样，对吧？你偷我的，我偷你的。我在北京的时候，我买了4辆5辆自行车，全丢了。对，你偷我的，我偷你的。我也当时的时候，我也不好意思跟你大家讲，我也拿过别人自行车。对，你不是拿我的了吗？我现在没骑的，不能老买啊。那随便找一个，是吧？一群人，哎，干过这事儿，对不对？就这个，结果越偷得人心惶惶。我们在北京那个从1层1到10层全是铁窗铁门，对吧？这就偷啊，是吧？偷税，你想偷税我也偷，是吧？你想多避税我也多避税，是吧？最后避的国家教育基金也不够，是吧？国防也弱，各个国家历史都有这种经历。我们不少人，我们从大陆来，你知道我们搞过，就是说49年以前搞过革命，是吧？打土豪分天地，当时对不对？是吧？抢啊，是吧？杀呀，对不对？结果杀出来一个什么？我们建了一个国家，又是文革，是吧？你是126的，我是红总的，是吧？打呀，争啊！我们村里旁边都有机关枪放着，对不对？
我叔叔他们也是带着那个盒子枪、刺刀在我家里，最后我叔叔身上都是伤疤，差一点没死了，是我爸爸把他从山沟里把他救回来了。哎，就是这个一眼还眼，一牙还牙，一眼还眼，一牙还牙，对吧？所以等你一眼还眼，一牙还牙的时候，没有出路，没有出路，对吧？没有出路。不光是没有出路，你会惹起大乱子来，惹起大乱子来。好多乱子就是这么引起来的。我们这里不知道有没有台湾的姊妹弟兄哈，我们在国共内战的时候，蒋总统、蒋委员长他的政策是什么？宁可错杀一千，绝不放过一个，是不是这样？共产党叫他四一二反革命政变，对不对？但是共产党同样用同样一眼还眼、一牙还牙的方法对付台湾，对付。等共产党在大陆取得政权以后怎么办呢？杀死了至少100多万国民党的精英，对吧？我们中华民族经过这么多苦难，积累了这么多文化精英，结果共产党就用他们的刺刀，就用他们的枪炮，把这些国民党人给杀掉。49年以后，一直到79年，30年，两岸不能对话，不能交流，对我们整个中华民族是多大的损失，对吧？这种一眼还牙、一眼还牙，远远没有了。现在的北朝鲜和南朝鲜，北朝鲜去年3月份还说用原子弹炸平汉城，要炸白宫，对吧？然后南朝鲜就开始军事演习，这个军事演习北朝鲜感到的压力是巨大的，因为他的军事实力远远没有那边强大，对吧？对吧？以色列这么多年了，和伊朗一眼还眼、一牙还牙，伊朗和中东的国家，中东的国家和以色列没有一个友好的国家，对吧？你想过没有？以色列是个孤儿，为什么？他们不信耶稣，很多人，他们不知道这个一眼还眼、不以恶者作对、不能以恶者作对的道理。他们都是偷袭，开着先进战斗机，然后去了以后把那个核武器给炸平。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一眼还眼、一牙还牙，永远使不得，永远使不得。虽然在法庭上可以这么判，我们做基督徒的永远绝对不应该这么做，对吧？那我们有什么办法可以避免这些？下面可以看一个幻灯啊，下一个幻灯看看。对，所以呢，在这个约伯记里啊，28章28节告诉我们，他说，哦，这个是第二节，应该是，对，第二节了，不说这个，对。所以呢，我们不仅呢不能与恶者作对，是吧？我们不仅不能一眼还眼、一眼还牙。耶稣基督还告诉我们，他在这个马太福音5章39节说，是吧？只是我告诉你们，不要与恶者作对。刚才是针对的事情，就是不能以恶报恶哈，不能以恶报恶。现在开始讲，怎么针对恶人，针对恶者，针对恶人。那不怎么针对恶人怎么办呢？就是不要与恶者作对。什么是恶者呢？恶者就是不认识耶稣基督的人，恶者是做坏事的人，对，恶者是没有道德的人，对，这就是恶者，对吧？这就是恶者。这些恶者我们用什么态度对他们呢？耶稣基督告诉他，首先一条，不与他们作对，不与他们作对，不与他们作对。约伯记他跟我们讲了一条什么呢？怎么办呢？我们平常呢，大家都知道哈，叫远离恶者，远离恶者。我们在诗篇里也告诉我们，我记得是这个诗篇是哪篇？100几篇了，我现在记不太清了啊。你要远离恶者，远离恶者。因为恶者啊，他的行为、他的思维模式和我们差距很大，
我们在中国有一句话什么呢？叫我是流氓，我怕水，记着这句话吧，对吧？说横的怕愣的，愣的不怕不要命的，对不对？等你遇到这样的恶者的时候，你给他讲理你是说不清的，对吧？你给他讲理是说不清的。往往这种恶者，他们说钱不知道，就是说知识没多少，然后工作也没多少，他们做事的时候，做人做事，他们没有什么可失去的，没有什么底线，没有什么底线。像这样的人，你作为一个信仰耶稣基督的基督徒，你作为一个家里有家有口是吧，你作为一个就是有未来的人，如果有一个恶者有一天拿着刀子闯进你的家里去，当他闯进你家里去的时候，他就是想要一点钱，对不对？你也不知道的情况，你要是这个时候你自己也拿起刀子来给他干起来的话，什么结局？第一个，如果你先捅他，你就算是你正当防御，你这个时候你已经其实不仅不符合我们圣经的教导，而且你已经触犯了刑法。如果你跟他作对的时候，因为他当时你是在就是被防御的体系，而他是攻击的状态，等他攻击你的时候，你可能就失去生命。在前年多伦多有一个人，他就是看见有人闯到家里，一激动拿起了菜刀，对不对？拿起了菜刀，可是那个人早有准备，上去就把他给捅了，对不对？后来一调查，这个人无家可归者，吸毒，对，吸毒。他到家里就是想要点钱，偷点钱，对吧？所以，我们对恶者，就是我们这个约伯记给我们说的，要远离恶者，便是聪明。这一帖撒罗尼迦后书3:3又告诉我们：但主是信实的，要坚固你们，保护你们，脱离那恶者。等恶者到你门口的时候，到你家里的时候，你不管你是有个这样的邻居，还是说你因为什么原因，你不得不和什么人有交往，对吧？有交往，这个时候，那如我们向神祷告，神用我们圣经，他会告诉我们，我们吞着神的大能，我们脱离这个恶者。我最近在温哥华有一个弟兄呢，他呢因为前面的太太去世，等到太太去世以后，他有个留下了一个小孩，对吧？留下一个小孩以后，然后呢他就急急忙忙了找了一位这个太太，对吧？可是这个太太呢就是把眼睛全盯在钱上，对吧？全盯在钱上。他说我跟你结婚啊，我就是看的这个东西，对吧？就看这个东西。结果这么好的一个弟兄就为这件事拖着他，现在什么事情都困难。一个堂堂正正的受过良好教育的在加拿大很有发展的一个人，就因为这个遇到了这么一个人，把他整个的后面的前程差乎几乎给他毁掉。幸好我在那里，我们一起祷告，一起读经，然后我这个弟兄现在基本上脱险，但是还没有脱险。各位弟兄姊妹，千万不要与恶者作对。我们这个弟兄呢，他就是开始的时候不知道，他跟这个恶者作对，你打我吗？我也开始还手，right？ 甚至更严重的办法来还手，还到一定程度，这个东西已经不是个人的事情了，而是已经进到下面的程序了，对不对？对吧？严重不严重？所以已经自己不能控制，是吧？所以不要与恶者作对，不要与这恶者作对。等你，那么说，主王说道，那么只要我们是吧，又能够这个不与恶者作对，我们还是说因为这个用仇恨化解仇恨的话，还更仇恨是吧？我自己不讲究，他即便是恶，我还不要恶，那么
我们下一步，如果别人已经欺负到你头上来了，对不对？已经欺负得很厉害，我确实不能这个，确实我觉得忍受不了了。我这会儿是不是开始反击呢？我也拿起武器来，拿起这个枪杆子来，是吧？或者什么去做呢？耶稣基督告诉我们，我们不仅不可以不可遏制作对，我们要以恶报善，以恶报善，以恶报善，这是下一块的话。一善对，一善报恶，哈哈，你比我清楚。对，要一善报，一善报恶，一善报恶哈。怎么说？所以呢，我们对这个恶的态度呢，要是完全彻底的改变对邪恶的态度，是吧？以恶报善，这句经文呢，就是说，对，一善报恶，有一善报恶，对吧？一善报的，以这个态度，这个经文呢，你看那个，就是说这个，我们看前面的经文啊，这是这个。对，能不能回到前面的经文上去？对，回到前面的经文上去，再前面一点，对，对，啊，再前面一点，前面还往前走，对，对，还往前走，对，这个好，这个这个对，说有人打你的右脸，连左脸也转过来由他打，是吧？有人打你的右脸，连左脸也转给他打，说有人想拿你的里衣。连外衣也拿他去，有人强迫你走一里路，就同他走二里路，你同他走二里路。我们做基督徒的哈，我们往往就是说呢，等我们遇到这个的遇到恶者的时候，我们往往就是说，我们一般的直接的反应就是说呢，你打我的时候，我肯定要还你，是吧？我要还你。你会感觉到。如果耶稣基督这么教导我们的时候，那耶稣基督教导我们是不是太软弱呢？太无能呢？是不是太受委屈了？耶稣基督这么教导我们基督徒，是不是都叫我们做傻瓜呢？耶稣基督不仅不是叫我们做傻瓜，耶稣基督其实这里教我们的是一个非常真挚的真理。耶稣基督不仅是真神。而且耶稣基督，我认为他是一个伟大的心理学家。怎么这么讲？对吧？你知道这个人啊，等你们两个人实力相当的时候，在一般的情况下，因为这个对方啊，为了保护自己的尊严，right？ 为了保护自己的尊严，为了保护显示自己不弱，对不对？等你攻击对方的时候，等你打对方的时候。等你侮辱他的时候，他会反过来更强烈的反扑，对吧？更强烈反扑。但是，如果这个时候，你把他打你右脸的时候，你把左脸给他的时候，他就失去了一个 target， 他已经没有这个打的地方了，对不对？打的地方了。还有一点，我们每一个人在神造我们的时候，在我们的内心里已经植入了一个最基本的良知。最基本的良知，我们每个人都是罪人，但是不等于说我们每个人一生下来就恶，你懂吗？我们是罪人，但是耶稣基督说没说我们恶，懂吗？所以我们有一个基本的良知，就便是一个恶人，杀人魔鬼，对吧？杀人魔鬼，在这个时候，如果你真是他打你右脸，你给他左脸，他让你走一里路，你陪他走二里路，来，拿你的里衣给他外衣的时候。良知会发现，在我们现实中的例子也是这样的，现实中的例子是这样的，对不对？我记得我在上初中的时候，有一群孩子给我打架，为什么给我打架？不是我找他们麻烦，是我父亲当老师的，我父亲当老师的嘛，对他们要求比较严格，对不对？给他们要求比较严格。我开始的时候，他们欺负我的时候，我能砖石头给他们砸，对不对？但是他们人多，我打架呢，我一个人打不过他，对吧？那后来怎么办？你们不是打我吗？打，我说打吧，我今天都站在这儿了，你再打吧，愿打前面打前面，打后面打，他不打了，打着没意义了，对不对？就这样，是吧？打着没意义了。你看这个就是那个最近这个去年的时候年底的时候曼德拉去世，都大家都知道啊，世界政要啊拜他啊
拜的比耶稣还厉害，是看到了吗？哎，是吧？是不是？为什么人们这么去膜拜这个曼德拉，对不对？曼德拉，对。武力暴政，反而什么呢？他求什么呢？整个民族的和解，整个民族的和解。对，他出来以后，看押他的五个兵丁，他不但不骂他们、抱怨他们，是吧？他还感谢他们，感谢他们，他和所有的人和解，是吧？这就是我们耶稣基督教导的这个方法。他为什么受人尊敬？我跟你说，应该我们这里主耶稣更应该受到尊敬，对吧？更应该受到尊敬。他们去看曼德拉了，他没有看到曼德拉这个人他的成长的本质，整个过程，对。曼德拉在他小的时候，大概从四五岁开始，一直到17岁，一直上的是基督教的学校，你懂吗？你懂什么？虽然他自己不提神，不知道神，他嘴上提起神，但是神圣灵已经光照了他，他忍，对吧？我们在中国还有一个团体，他们主张三个字，最后一个字的叫什么？就叫忍，就是这个忍，中国没有发，因为这个团体发生暴力，你懂吧？然后就是这个人，一个庞大的政权现在也对他没办法，对不对？换来的是中国可能是将来是和平的道路，换来和平道路，对吧？和平的道路，等你忍的时候，神就光照你；等你一善报恶的时候，神就光照你，是吧？你就能够做光做眼，真正把神的形象活出来，做基督徒的形象活出来。反而，如果你不这样做的时候，那就是一报一报。我们在这个就是说给搞革命哈，用暴力推翻一个政权的时候，接下去这个政权还是要暴力来维持，你懂吗？对，所以这种方法在我们基督教里，在耶稣基督那里是没有位置的，是没有位置的，哈。王弟兄，好啊，我们这个不能是吧？以恶报恶。也不，我们要以善，我们应该是这个，也不能以恶人作对，是吧？我们还要以这个以，我们要以善报恶，对吧？我们把这个所有都做到，难道我们现在就成为一个好的基督徒了吗？耶稣基督告诉我们，不是这样的。哎，虽然在我们受到侮辱以后，当我们彼此就是说对侮辱我们的人，我们内心的仇恨越来越多，是吧？越来越多，在这个时候。这种仇恨我们有什么办法来解决呢？所以耶稣基督给我们的答案是什么呢？我们要爱我们的仇敌，并且为逼迫我们的人祷告，甚至我们可以这样发展一点，就是说为我们的仇敌祷告。这我给他经文是什么呢？是吧？我们看这个耶稣基督什么呢？是吧？第43节，他说你们听见有话说，当爱你的邻舍，恨你的仇敌。这句话呢，是在律法时代行得通的这个经文，行得通的经文，什么说？是吧？为什么？一会儿跟你分享这个。他说：“只是我告诉你们说，要爱你们的仇敌，并为逼迫你们的人祷告，逼迫你们的人祷告，是吧？为什么说我们说要爱你的邻舍，是恨你的仇敌呢？这句话。”就这个耶稣基督他这里为什么告诉我们讲我们要这个爱我们的仇敌呢？实际上当时的时候啊，在以色列有这么这个以色列当时的他们律法的有这样的问题，在他们律法书里明明这样的记载，怎么个记载方法呢？就是说呢，你当你以色列他们是犹太教，是不是？等他们看到异教徒，一个怀孕的异教徒，要生产的异教徒，就是临产的时候，他们的教规规定就让他们这个母子母女活活的死去，不需要救。为什么？等他们生出这个孩子来以后是异教徒，他们要拜别的神，拜偶像，所以他们是我们的敌人。我们恨他，我们就看着他们活活的这么样死去都没关系，是吧？耶稣基督说这个太残忍了，对不对？我们在我们华人文化里，你也知道雷锋日记怎么说？我们对待朋友像什么春天般的温暖，是吧？我们在敌人像什么？像严冬一样残酷无情啊，是吧？
要像秋风扫落叶一样，是吧？把他们铲除啊，就是吧，就是吧，这是我们中国人说哈，和这个当时的以色列这个是很有相似之处的，就是吧，但是很相似之处，是吧？很有这个相似之处啊，是吧？我们如所以这样的做法，我们得到了结局呢，就是说我们对敌人对我们的敌人，不仅不能让我们的敌人真正这个是降服，是吧？真正降服，也不能像一个民族真正的降服，而只能造成更多的仇恨，更多的仇恨。那么我们怎么才能说爱这个仇为怎么算爱这个仇敌呢？因为我们作为基督徒，有这个在马可福音里啊，我们的神跟我们有两大戒律，是吧？两大戒律，第一大戒律是什么呢？我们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我们的神，是吧？爱我们的神。那神他爱我们吗？还有事儿，这是第一大戒律。然后第二大戒律是什么？就是我们要彼此相爱，是吧？我们要彼此相爱。那么，既然我们能彼此相爱，彼此相爱的时候，那么我们的敌人他会不会是我们的，是彼此，是我们的彼此，会不是？所以从第一大戒律、第二大戒律上讲，这里它已经包含了我们要爱仇敌的含义在那里面，含义在里面，是吧？还有，因为我们是基督徒，我们既然是基督徒，那么我们的身体就和耶稣基督是融为一体的，是不是这样？然后我们是基督徒，我们就是教会的肢，就是教会的肢体，对不对？对。所以耶稣基督上，他让那个阳光呢，既照好人义人，也照歹人，是不是？对。所以耶稣那个雨呢，既淋什么？刚才说的，哎，就是他这两种地里，他都可以浇的，都可以浇的，是吧？所以呢，我们作为基督徒，作为耶稣基督的儿女，我们应该和耶稣基督一样去爱，能够爱不同的人，爱这个甚至是这个敌人，是歹人，是这个不好的田，是吧？不好的田，对吧？这就是说他的里边的神学道理。那么既然有这个神学道理在这里面，那么我们作为基督徒，我们作为神的儿女，我们如何来爱我们的仇敌呢？我跟你说，第一点什么？即便是他的是你的仇敌，这个人如果说他有好的地方，你可以不可以爱，对不对？日本人是中国人，是吧？这最近就是说那个日本人侵略中国八年内战，我们死了多少人？我们恨不恨日本人？恨不恨？但是日本人有优良的品德，我们可以不可以学，对不对？日本人有先进的技术，我们可以不可以拿来？是不是？可以不可以拿来？所以从这个角度上说，我们要这个日本人有他可爱的地方，是吧？还有了，那么我们是爱仇敌，那么我们作为假设是打仗哈，假设是打仗，那你有没有开战以前有没有，就是按正规的开战方法来开战，而不是说搞突袭啊，对不对？等你开战以后，你现在有俘虏了。你对待俘虏应不能给他们人道，你是不是还要想在伊拉克一样，美军有的时候他们侮辱那些是侮辱的朋友，对不对？即便是战犯，那么我们如果他们悔改的话，我们能不能就是说给他们重新做人的机会，对不对？如果你是做公司的啊，你有竞争对手，那么你是不是在合情合理合法的基础上和对方竞争？是不是这样？对，这就是我们爱仇敌的一些基本的道理，是吧？就像我自己，我在就小的时候也好，在北京也好，都有人得罪我，是吧？我当时的时候，我这个就是说几年以前哈。记住了，五六年以前嘛，我心里一直忐忑不安，是吧？对那个得罪我，就是说对我这个很不利啊，
就是说对他们呢，我是这个心里一直有这个埋怨，有这个埋怨，我总是解不了这歌。我想有一天的时候，我是不是通过写东西啊，或者是做什么事呢，做一些对他们不利的事情，是吧？对他们不利的事情，报复嘛，报复嘛。但是，所有这么做的方法都不能改变我内心的痛苦，我都不能使我自己得救。等我知道这个爱仇敌的道理的时候，我当时做的什么？我就开始给他们祷告，给他们祷告。我希望他们能认识神，我希望神能够赦免他们，希望神赦免他们。等我这样做的时候，半年、一年、两年，等我这样给他们祷告的时候，我内心里开始宽恕他们。就像耶稣基督说的，他们真的不知道，他们真的不知道。我也自己反省自己，难道我自己就没有错误吗？对，难道我自己哪儿都做得那么对吗？对，等我这样宽恕他们的时候，其实神也宽恕了我，神也宽恕了我，我也这样把神对我的宽恕拿到那里宽恕。所以现在我们有很好的关系，有很好的关系，有很好的关系，对吧？对，很好的关系。就是兄弟之间也有不理解的时候，不是说我们教会的兄弟，彼此啊，兄弟啊，在照顾父母啊，在一些事情上啊，也有一些口角了，对吧？有的时候啊，如果你处理不当，在我父亲他们那一辈里哈，我的叔叔啊，三个，对不对？他们呢，为我们家里分地一个房角，哎，你这儿多一尺，那打得很厉害，打得很厉害，打得很厉害，对不对？打的什么？打的厉害的时候，真是拿起那个铁钎来开始干架，对不对？对吧？我也看到这种情况，他们呢，就是最终因为不认识神，没有缓解。在中国农村里啊，很多这种家庭，很多这种家庭，很多这种家庭，就是因为他们不知道如何来爱他们的仇敌，不知道，对啊，不知道这个道理，让他们的生活，让他们的家庭关系十分的紧张。我就说讲这么个道理什么的，等进了坟了，死了都不知道为什么，对吧？所以我们做基督徒呢，我们学习这个爱仇敌的道理以后，对吧？爱仇敌的道理以后，知道因为是神他爱我们，知道神他教我们彼此相爱，对吧？教我们彼此，因为神他照歹人，他的光照歹人也照好人，是吧？也照好人，是吧？知道我们这样作为基督徒，我们能够为我们的敌人着想，为他们祷告，为荣耀我们的神为他们祷告，为我们自己内心的平安为他们祷告，对不对？为他们祷告。等我们这样做的时候，我们不仅有了我们自己的平安，同时我们也荣耀了神，我们也荣耀了神。我们真正就像这上我们经文上说的，我们到时候我们能够做神的儿女，我们就和神一样那样的完全了，那样的完全了，那样的完全了。各位弟兄姊妹，我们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他临终以前，他说了这样的话，他说：“我为他们祷告，为杀我们的人祷告，杀他的人祷告。为什么？因为他们不知道。教皇，等他后来知道暗杀他的人以后，住在医院里以后，他能够到医院里去探望他，对吧？他曼德拉呢？他27年，从一个暴力分子，南非最大的暴力分子，经过27年监禁以后，他从那里悟出了忍的道理，悟出了一善报恶的一善报恶的道理，他实现了一个。在南非建出了一个宪政民主的国家，实现了南非的和解。而我们作为华人的基督徒，我们就不能爱我们的仇敌，为我们的仇敌祷告吗？
今天到我就讲这些，谢谢大家。我们现在说叫祷告。我们的天上的父，我们真的感谢你。虽然我们作为普通人，作为一个罪人，我们在理解爱仇敌的时候，我们有困难。当我们做的时候，有障碍。我们觉得，但是今天，因为你的圣灵的光照，因为你的大爱，因为你在我们这里做工，让我们弟兄姊妹知道，我们不仅不要以恶报恶，不与恶人作对，我们也学会了以善报恶，爱仇敌，以你的样子，以你的大能，以你的教导来爱我们的仇敌，让我们的敌人化敌为友，成为主里的姊妹，成为荣耀你的人。以上祷告不废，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谢谢大家。